大家好，非常荣幸今天能有机会跟大家分享我的工作 Magic Gel Street View Generation with Diverse 3D Geometry Control。这是一篇由香港中文大学、香港科技大学以及华威诺亚方舟实验室联合完成的工作，合作者包括来自香港科技大学的陈凯，来自华威诺亚方舟实验室的谢恩泽老师、洪兰青老师以及李振国老师。还有来自香港科技大学的 Diet Young 教授，以及来自香港中文大学的徐强教授。在正式开始之前，我希望先向大家进行一个自我介绍。我是高瑞元，一名来自香港中文大学的4年级博士生。在来到香港中文大学之前，我在北京航空航天大学完成了本科的学习。我目前的研究兴趣是生成模型与感知模型之间的合作，包括如何使用生成模型生成的数据来优化感知模型的表现，以及如何使用感知模型的反馈来优化生成的效果。在此之前，我对 AI 安全以及 AI 隐私都略有涉猎。下面我正式开始今天的分享。首先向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研究背景以及研究动机，这包括 3D 可控的街景生成以及下游数据增强的相关工作。在自动驾驶领域，感知是十分重要的一个环节，它通常包括来自不同传感器的输入，来产生不同层次的理解。在过去的一年中，从 BEV 视角进行感知是十分重要的一个研究方向。图里展示的是一个非常经典的 BEV 感知框架，名叫 BEV Fusion。它接收来自多个视图的相机输入以及雷达的电源输入，通过将它们的特征进行融合，从而产生在 BEV 视图下的地图分割，来表示对路面结构信息的理解，以及 3D 物体框，来表示对动态物体位置的理解。基于深度学习的感知算法对数据的依赖，一直是一个很令人头疼的问题。这对于 3D 感知算法来说，问题尤为严重。主要有以下两个原因：第一个是3D 自动驾驶数据的采集要求高。这里展示了一下 NewSense 的数据采集车，我们可以看到车上有很多个传感器。这些传感器必须被良好的标定，而且它们都必须同时正确的工作，才能采集到有效的数据。第二个是因为数据的标注流程更加复杂。对于 2D 的框呢，我们只需要进行一个拖拉就可以完成标定。但是对于 3D 的标注呢，不仅参数更加复杂，而且标注的流程也更加繁琐。这对于标注人员的知识以及理解都要求很高。基于以上两个原因呢，常见的自动驾驶的 3D 数据集所涵盖的数据，范围并不是很广，而且对于边角场景的涵盖度并不是很理想。那既然在真实世界中获取数据十分的困难，而且能够做到的覆盖度有限，一个很直接的想法就是引入生成模型来合成虚拟数据，从而补充真实数据的不足。那值得令人高兴的是，生成模型在过去几年的发展十分的迅猛，其中最有代表性的就是 diffusion 模型，也就是扩散模型。它通过学习一个逐步的降噪模型、降噪函数来生成一张图片，它可以做到生成质量很高。latent diffusion models 通过把这个 diffusion 过程拓展到隐空间，来实现更大规模、更高质量的训练，比如说我们所熟知的这个 Stable Diffusion，它的文生成效果非常的惊艳。在此之上呢，还有以 ControlNet 为代表的可控生成效果也十分的惊艳。那既然生成模型的生成效果很惊艳，一个很自然的问题就是，生成模型究竟可不可以帮助到感知任务？以及是，如果可以，生成模型在什么层面可以帮助到感知任务？关于这个问题，我在去年的 ICCV 上，有一篇工作，名叫 DiffGuard Semantic Mismatch Based Out of Diffusion Detection Using Pre-trained Diffusion Models。在这篇文章中呢，我们关注到了 Semantic OOD 检测的问题，然后利用预训练的 Diffusion Model
来帮助了 OOD 检测这个任务的提升。具体来说，就是我们会使用一个分类的标签作为条件，同时搭配原始输入图片作为条件。当这两个条件存在的时候，如果输入是一个 OOD，因为这个标签会反映这个图片本身，所以它会生成的图片会更加倾向于做 reconstruction。而如果输入的图片是一张 OOD，那因为这里预测的标签与它原始图片的语义是不相符的，所以这里生成的会与原始图片差距较大。那有了这样的生成与原始图片的输入的这样一个组合，我就可以通过检查生成图片和原始图片的相似度来判定这张图片是不是属于一个 semantic OOD。那关于这篇文章的更多细节呢，如果有同学感兴趣，可以去参考我这篇论文，我在这里就不多展开了。除此之外，在 2D 检测领域，关于生成模型合成的数据可不可以帮助到感知模型这个问题，实际上是有一个比较好的解答的，是来自于我的合作者陈凯的另外一篇文章，名叫《Integrating Geometry Control into Text-to-Image Diffusion Models for High-Quality Detection Data Generation via Text Prompt》。在这篇文章中呢，作者们首先提出了一个新的可控生成框架，它能够比较精确地控制物体框的位置，然后来生成图片。基于这个框架呢，作者们就是重新调整、微调了已有的 Stable Diffusion 模型，让它来可以生成，比如说这种自动驾驶场景的数据，而且保持原有的比较精确的控制能力。有了这样一个模型呢，就可以用来合成大量的训练数据，然后训练下游的检测器。在右边这个结果中，我们可以看到，在不同真实数据比例下，加入合成的数据是都能比原始不加入合成数据有一个相对的提升的。最值得一提的是，在使用全部的真实数据的情况下，额外的合成数据加入能进一步提高感知模型的性能。从这篇文章中，我们可以得到的结论就是，如果生成模型的可控能力是比较精确的，那高质量的可控数据的合成是可以帮助到下游的感知任务的。那有了在 2D 检测任务上的经验，可以很自然的联想到，就是说 3D 的感知任务其实也是通过相机作为输入，只不过产生的结果是 3D 信息。那如果有一个生成模型，可以接收这些 3D 的标注作为控制条件，来合成相机视角，应该也可以作为数据增强，来帮助下游的感知模型提升性能。关于这个问题，其实有一些工作进行了探索，比如说最早的是 BEVJEN，他提出了第一个通过 BEV 视图控制的街景生成框架，它的输入包括一个 BEV 视图。然后里面包括这些物体，里面包括到路面的信息以及物体的信息，所有信息都在这个图里面。然后它会训练一个自回归的模型，来同时生成六个相机视角。啊，这里展示了一下它的生成效果。当然，在这篇 paper 里呢，作者进行了相应的下游的实验，只不过提升有限。我认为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它一个是生成的质量其实不是很高，再有就是控制的能力不是很强。当然，与 Magic Drive 同期的一个工作叫做 BEV Control，它的这个框架可以认为是基于 BEVJEN 的一个扩展。除了将自回归模型替换为 Diffusion 模型，生成效果变好了之外呢，它对于 BEVJEN 里面这无法处理遮挡以及无法处理车头方向这种问题进行了相应的改进，并且在控制上做了更多的细化，让它能够更加精准的控制。值得一提的是，它会将所有的 BEV 视图的信息做一个投影转换，投影到相机视图，然后再利用常见的 2D 用可控方式来进行图片的生成。当然，这步转换呢，其实也是有信息损失的。我们会在后面进行简要的分析。这里我们主要关注到一个问题，就是这两个工作，他们都采用了一个 BEV 视图作为主要的控制来源。但是我们
其实 BEV 视图它是完全没有高度信息的，这对于一个这对于 BEV 视图的分割来说可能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对于 3D 物体检测来说，高度信息是十分重要的。在这张 PPT 里呢，我们简要总结了一下此前的一些控制方式的一些局限性，比方说，使用 2D 的物体框进行控制，无论这个 2D 物体框是预先给定的，还是说你通过其他的视图投影得到的，但当你把信息转换到 2D 投影框、2D 物体框之后，它的深度信息就被丢掉了。那没有深度信息之后，物体的遮挡就不会被体现出来。除此之外呢，因为街景 3D 街景数据生成经常涉及到跨视图的数据的生成，这样一个 2D 的物体框是无法体现跨视图的物体之间的联系的。比方说这里蓝线表示的这种情况，就这样两个框是无法想象到它实际上对应的是同样一辆车的。那对于单纯有 BEV 视图作为条件控制的呢，我们前面提到它是没有高度信息的。这里给出了一个比较具体的例子，就是说，比如说这个 3D 的物体框，它是在这个地平线以上的这样一个位置。那如果只有 BEV 视图的条件，是肯定没有办法精准生成这些物体位置的。那这样的一个 3D 物体框就肯定无法被用于下游的这个训练。这个表格呢，我们仔细对比了一下我们方法和之前的这个 BEV 阵以及 BEV control 的之间的区别，主要体现在控制性、一致性以及真实性三方面。对控制性上呢，我们除了继承了前面两个的可控的条件之外呢，我们额外把物体框提取出来作为单独的控制项，以及我们引入了文本本身。让作为控制，让数据更丰富。对于一致性呢，我们提出的方案，通过一些定性的比较，可以观察到是更比起之前的方案是更具有一致性，更具有多视角的一致性的。在真实性方面呢，我们的方法和 BEV Control 同时采用了基于 Diffusion 在进行微调的方案，所以说，在质量上会比 BEV 阵要高上不少。那接下来我就主要来介绍一下我们的方法，主要是涉及到多重的可控以及跨视角多帧一致的这样的进行数据生成。这张 PPT 展示的就是 Magic Drive 的整体框架。如前面提到呢，就是 Magic Drive 涉及到多个不同的条件控制，每个控制条件都是进行独立的编码到影空间之后，再提供到 Stable Diffusion 的 UNet 中进行图片的生成。这张 PPT 我们会主要强调，Magic Drive 里这些不同条件的处理方式。我们考虑的条件包括三个级别，就是场景级别、前景和背景。场景呢，主要包括相机的位姿以及文本。文本主要控制的是，它是白天、夜晚还是阴天、雨天这种数据集里已经存在的属性信息。然后前景呢，主要就是包括物体的这个锚点框。这个物体框呢，它是通过 3D 的坐标给出的，所以我们会先做一个傅立叶的编码，然后再通过 MLP 进行编码，提供给后续的处理。然后背景呢，就是路面信息，路面信息表示为一张 2D 的 binary map。然后，既然确定了这个，我们需要控制的条件，那接下来如何把这些条件输给已有的这个 Stable Diffusion 框架呢？我们这里注意到，现有的条件增加方式其实就是两种，一种是 Cross Attention 的方式，这个方式它的好处是可以处理变长的一个信息。第二种是 Additive Branch 的方式，它比较适合处理有固定结构的一个信息，然后我们这里根据不同条件的这个格式特点，然后选择了适用的这个注入方式。所以这里具体来说，就是我们会把文本以及相机参数还有物体全部转换成一个 embedding 的 sequence。
也就是如这里所示，相机是第一个 embedding，然后把文本的 embedding 放到中间，后面跟着是每一个 box 对应的一个 embedding，这样得到一个整体的 sequence，然后会通过 cross attention 的方式注入到 UNet 中。对于路面信息呢，因为它本身就是一张 2D 的结构信息，我们会采用把类似 ControlNet 的方式，把原始 diffusion 的 U di Diffusion UNet 中的 encoder 复制一份，弄成一个 trundle copy，然后在这里，一起训练，把它进行一个编码。这里值得一提的是，此前在 ControlNet 中其实只验证过，就是这个 control 的信号和原始图片是处于同一个 view space 上的这种情况，它并没有尝试过当信号和原始图片并不在一个 view space 上是否可行。当然，Magic Drive 是首先证明了说这种情况依然是可行的。当然，必不可少的是，在这个 Discrete Branch 这个 encoder 里面，我们需要提供相机参数，然后让这个 encoder 知道说它会从这个 map 中截取哪部分是有用的，然后体现在某一个视角中。那既然处理完了这个可控的条件，接下来就是生成图片的真实性。真实性其实涉及到两个方面，一个是图像的质量要高，就是我们说 general 的一个 quality；第二个就是说，因为我们是一个环视的这种生成，它涉及到不同视角的这个交叠的部分需要有一个一致性。我们针对于这个 quality 的解决方案，就是说我们会采用 stable diffusion。然后进行 partial fine tune 的方式，来尽最大化的利用它之前这个可训练的参数，因为自动驾驶的数据其实有限嘛，所以说这种 fine tune 的方式可以降低我们对数据的依赖，让我们在有限的数据上就做到一个比较好的效果。然后对于consistency 呢，就是之前其实没有任何方法能够实现这个东西，然后我们这里提出了是说。采用一个 cross view attention 的方式，就是让每一个相机 view 同时与它左面和右面相邻的 view 做 cross attention。然后，因为这个模块其实是唯一新引入的模块，其他两个模块已经在 stable diffusion 里面有了，所以说这里会加一个 zero init，就是来帮助它的优化过程。那这里简单的展示了一下一个对比的效果，就是上面是没有这个 cross view attention 模块的一个效果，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颜色是完全对不上的，然后底下是加了 cross view attention 的这样一个效果，就是它相邻的部分颜色都是完全匹配的，而且背景也是比较一致的。前面提到的呢，都是单帧生成所要的技术。当然，我们也注意到，在自动驾驶数据中，视频数据是十分重要的。所以，这里我们在 Magic Drive 中也考虑了视频方面的拓展。我们发现呢，就是 Cross View Attention 可以保证跨视角的一致性之后，那我们实现帧与帧之间一致性呢，也是采用了类似的 Attention 的手段，就是把这个 Attention 的维度换成了。视频帧前后帧之间的这样的 cross attention，具体的实现形式就是说，我们会把当前帧作为 Q，然后把相邻帧作为 KV，但是在训练中呢，只有这个 query 的权重是跟随训练的，就是最大化的去压缩它的可训练参数，以及我们在仿照之前的做法呢，会在这个整个 transformer block 的最后加一个 temporal attention。这个 temporal attention 是单点的，就是每个像素点独立去做 temporal attention。然后至于这个结构呢，就是更多的是一个实验上的考量，就是说它这样去放置这个模块的位置是比较省显存的。然后这里呢，我们也展示上。简单展示了一下，就是目前就是视频可控的效果，就是在这个实验中呢，我们只是给第一帧增加了为那个可单帧可控的条件，以及最后一帧增加了单帧可控的条件，中间这些帧实际上都是没有任何物体框以及路面结构信息的控制的。但是我们发现，单纯通过这种 cross frame attention 加上 temporal attention 的方式，它通过时序的连续性就可以自动把这个。车的运动啊，以及背景的这个变化，自动补全出来。也就是说，我们提出的这些模块，很好的起到了保证时序一致性的效果。
那接下来就是主要的论文中的实验结果展示。那在开始介绍我们的结果之前呢，我先来说一下我们实验中用到的两个感知模型，分别是 CVT 和 BV Fusion。CVT 呢是在 BEV 分割任务中一个比较有名的 baseline，它的方法是如这个右图所示，它的结构是比较简单的，然后它在做这个物体分割以及路面分割的时候，采用的是不同的模型，也就是说，两种任务的这个结果不会互相干扰，所以说能够比较有效的去提供参考。然后，而且它也是接收多个相机同时输入的，也就是利用到了多个相机的一致性，才能很好的工作。然后最主要的一个。那个原因呢，其实我们是 follow 了 BEVGEN 的一个做法，然后去采用 CVT 做评价。然后 BEV Fusion 呢，它是一个非常经典的 3D，在 BEV 视图上实现 3D 分割和检测的这样的一个模型。我们主要拿它，去做 3D 物体检测的这样一个评价。然后它是可以提供多个类别的评测的，就是，并且它。也是利用到了多个相机视图同时输入，去对 consistency 有一定要求，而且它是比离我们这个 Magic Drive，做的比较近的一个工作，比较新。这里首先展示一下我们的数值结果。这一页 PPT 的实验是这样的，就是我们会先使用 validation set 的标注给到生成模型，生成出相机输入之后，我们用在真实数据上训练的感知模型去测试这些图片。然后得到相应的指标，拿到这些指标之后，我们会和这两行展示的这个 Oracle 进行对比。这个 Oracle 得到的方式是我这直接在真实的 validation 上测 set 上测试的结果。所以说在考虑感知模型有一定误差的情况下，我们得到的就是用合成数据得到的结果和用真实数据得到的结果越接近，表示说我们合成数据。的质量与真实数据的质量越接近。那这里通过和 baseline 进行比较呢，我们可以发现，我们的方法在相同分辨率下是能够远超于这个 BEVGEN 的，然后能够略微的比 BEVControl 要好一些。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针对 BEVFusion 的这个 setting 做了一个272x736的输入。当然，因为它这个会在左右两边裁切很多，所以在Road MLU 这里会有一定的损失。但是，因为这个分辨率是比上面这个分辨率要高很多的，所以说在 vehicle 这里它会提升很多。同样的，体现在 3D 的物体检测这里，这种 setting 下明显是比上面这个 setting 要好很多的，因为这里 baseline 都没有做这个下游的实验，所以这里我没有办法对比。但是我们可以直接跟 Oracle 进行一个对比，我们可以发现就是在 3D 物体检测上，我们的方法和 Oracle 相差的并不大，所以说明我们生成的数据的质量是很高的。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也测试了 FID 的比较，就是我们的方法是要显著优于其他方法的，而且在不同分辨率下的 FID 实际上相差也不大，是比较稳定的。那第二部分的定量实验就涉及到我们用，训练集的这些标注来生成数据，然后再用这个生成的训练集的数据去训练这些感知模型，最后测试是在真实的 validation set 上测试的。这样一来呢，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对比，就是没有使用真合成数据的结果，以及使用了合成数据的结果，来看看加入了合成数据会不会给它带来提升。当然，这里结果呢肯定都是会的，而且我们还可以与这个其他的方法进行对比，发现我们的方法带来的提升要显著好于比如 BEVGEN report 的这个结果。当然这里在 3D 物体检测上以及 BEV 分割上，其实都是有一个比较不错的提升的。这里值得强调的是，我们也尝试了在 BEV Fusion 上采用 Camera 加 LiDAR 同时就是融合的方案来进行测试。虽然我们的这个方法在没有物体的地方就是并没有控制，然后那里的这个雷达并可能会有一些些许的不 match，但是呢，我们可以发现加入的这些合成数据依然可以
在原有的这个只使用真真，相对于只使用真实数据来说，是有一个提升的。这说明就是使用相机和 LiDAR 进行融合的方案，在这些方案里面，就是相机其实是处于劣势的。我们去增加相机的输入，其实是能够进一步的带来性能的提升的。最后在这个数值方面的结果，我们进行了这个相应的切割实验。这里进行的主要考虑了以下几种 setting。这种without box encoder 表示是我们并不使用 box encoder，而是把所有的信息全部投在 BEV 视图上。这样的话，网络结构就变成了完全使用 ControlNet 的形式去进行一个编码。然后这里可以发现，无论是从 FID 还是这两个 IOU 上，都会有一个比较大的这个性能损失，尤其是在 Vehicle IOU 上、MLU 上，这个损失是非常明显的。因为，每一辆车的投影它实际上是非常小的，那如果放到一个跟这个 BEV Map 同样一个 scale 上，它这个控制是肯定不能很完全非常精确的。那第二种就是我们在做这个车锚点框的编码的时候，考虑的就是根据不同视角做一个 filter。如果我们把这个 filter 去掉了，它是也是会有一个负面的影响的，说明我们这个 filter 也是很好的帮助到了这个模型的训练。这个具体的细节我们在这个附录里面有所讨论，这里就不再展开了。然后接下来我们考虑的是一个冗余信息的提供，就是说在原始的 box encoder 的基础上，我们增加了在 map 里，就是也包括这个 object。但是我们发现，提供了这些冗余信息之后，反而在两方面依然是有一个下降，就是说，map encoder 它可能并不能有效的去包括更多信息。就是当你提供了冗余的信息之后，反而对它是一个负面的作用。所以我们认为，就是把不同的信息进行分别编码是一个最好的策略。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也考虑了，就是涉及到跨视角一致性这个 cross view attention 模块，它到底要多大的这个注意力范围才是有效的？然后具体我们就是做了它只 attend 到它前左边的这一个视角的这个实验，以及左右两个视角的实验，以及其他所有五个视角的这个实验。我们可以看到，虽然折腾到一个视角的时候，它 FID 是非常好的，但是在其他两个方面的这个指标都不是很好。而且体现在这个定性的可视化上，我们可以发现，折腾到一个视角，它这里不一致性是非常明显的。虽然背景它是相对一致的，但是前景它其实控制的不是很好。但是如果加到两个之后，它效果就会变得很好了。而且如果我把这个数量加到五个，它其实对两个指标都是有一个负面的影响的，就是，可能是因为，提供的信息过于冗余了，也不利于它的学习。所以这里我们采用的是只有它能到左右两个的这样一个方案。其实通过多层叠加之后，它这个注意力的范围是可以逐渐累积到整个所有六个视角之间的一个相互注意力的，所以说在某一层，只有它能到左右两个视角是完全足够的。那接下来我将介绍一下我们做的一些定性的一些分析。首先是针对 baseline 的一些对比，这里将我们的方法和 BEV control 进行了一个对比。这里展示的是我们就用来控制的这个 BEV 视图。然后我们把 ground truth 的图放在上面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些红色标出的地方，其实涉及到 BEV control 它不同视角之间是不一致的，但是在我们的这些 case 中呢，就是它不这相应的地方都是比较一致的，包括路面呀、以及前景的这些地方都是能够保持一致的。然后，其实，在 BEV control 中呢，它对于这个物体的控制也不是十分的精确。就比如说，这个车在原图中，它实际上是应该在后面的，但是这里它明显是生成错了，而我们是可以很好的把这个位置放到正确的。同样呢，我们也与 BEV gen 进行了类似的对比。因为 BEV gen 它没有采用 diffusion 的方式，而是采用 autoregressive 的方式，所以它整体图像的质量并不是很高。
主要体现在就是前景的部分，它有这些 low quality 的 case，就是车都很模糊，而且看不出形状来。然后，这些蓝色的地方标示的就是它生成错误的位置，因为 BEV 阵里面它只用 BEV map 去控制。前面我们提到说，BEV map 如果在 BEV map 中画这个物体的话，它实际上信号是比较小的，它可能不是很好的体现在这个 BEV map 中，所以它控制的能力就不会很强。然后，以及有一些 case，它根本就不会把相应的车生成出来。然而，我们 Magic Drive 是可以很好的把车的位置都生成对的，而且每一辆车的这个质量都非常高。那接下来呢，我会从多个维度来展示我们 Magic Drive 生成的效果。首先是展示我们生成的 diversity，这里考虑的就是我把一个连续的标注输给 Magic Drive。然后让它采用单帧的生成方式去生成一个不连续的帧，就是想考察它在这个标注都十分相近的情况下，它是否能够生成比较好、比较丰富的结果。这也可以看到，就是它每一帧之间虽然标注都很相似，但是它变化还是非常大的，包括前景、背景的变化都很大，所以说明我们这个单帧生成的丰富度是十分足够的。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也考虑说，在给定完全相同的这个物体位置的情况下，进行 latent 的差值。然后这里可以看到，就是随着 latent 的变化呢，不管是前景的这个车的颜色，还是背景的这个楼房和树的这个造型，都是会有相应的变化的。所以，一方面说明我们这个影空间是十分的，就是影空间可以支持十分多样的采样。第二个可以说明就是。我们影空间也是非常连续的，就是，这个也是在生成里面是一个比较好的特点。接下来我会从几个方面展示 Magic Drive 的可控性，主要就是对应的之前我们讨论的三方面的这个三个层次的这个条件。首先就是场景层面的这个天气控制，我们可以简单的替换这个相应的文本来控制天气。这里就是，如果把它给成 sunny，它就会生成这种天气；如果给它 rainy，它就会生成这种，连 eagle car 的这个镜头上都会有水滴的这种情况。但我们发现呢，就是即使它生成的这个东西，这个天气十分的模糊，符合那个天气的风格，它依然能够把这个物体的位置生成的十分准确，而且每一辆车都比较清晰的在这个自己的位置上。然后除此之外呢，这里展示的就是，我们还可以把这个词换成夜晚，这种描述方式是 Nuisance 里自带的，就是描述夜晚的方式。换成夜晚之后呢，它整体就会比较暗淡，而且不管是车灯还是路灯，还有街边的这个商店的灯都会亮起来，非常具有这个 Nuisance 夜晚的风格，就是可以说明我们模型是很好的理解了这个数据集中的属性的。然后除此之外呢，这里额外展示了，就是说我们把整个 BEV map 进行一个左右翻转。那这种 map 就是它无论是在训练集还是测试集都完全没有见到的一个新的 case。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它依然可以很好的处理，就是这种翻转的场景。然后对应的这个物体，其实我们也进行了翻转。可以看到，就是这个车原本它是在右边的，现在就跑到了左边。它这个对位置的控制能力是很强的。除此之外呢，我们还可以做这种 condition on one wheel 的生成。这里做的实验就是第一个也是从 Magic Drive 里生成出来的结果，然后在第二次生成的时候呢，我们会控制模型的 seed 和第一个是完全一致的，所以说这里的效果只是由于我们加了这一个视角作为 condition，然后来实现的。这里实现的方式就是我会把这一帧做一个 DDM inversion，然后再让它来实现，让它在生成中体现它的作用。这里可以看到，当加入这一帧之后，原始的楼房会被变成另外一个颜色，就是受到这一帧的影响。然后这个作用呢，不仅体现在背景上，前景上这个车的连续性也会有相应的变化。当然，这个作用其实是比较有限的，因为它只有在这个重叠的部分受到这一帧的影响。比如远处，比如说这些帧，它的变化就不是那么的大。
这个其实是比较符合预期的。接下来呢，我会展示一些前景的一些更细部的控制。比如说第一行这个 case，它是直接从 validation set 上采出来的 case，然后我们可以针对每一个前景物体给它做一个 editing，也就是说，我们可以精确的控制，比如说这个前景物体的车头方向，我把每一个车头的方向都进行180度的旋转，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它可以很好的理解这个车头方向对应的关系，就是每一辆车都进行一个前后的调转。然后同时呢，我们对于这个车的增删，它的效果也是十分明显的。比如说，我就是把这个最明显的这几辆车删掉，它就直接从视角中移除了，而且背景也会被很好的填充上，包括它的阴影也会被很移除得很干净。所以说，对于这种前景物体框的细致度的控制，是 MagicDrive 是能很好的处理的。然后这里展示了一种非常有意思的编辑的情况，就是说我们保证，采样的 seed 不变，以及所有的 map 以及框物体都不变，只有这一个物体随着我们鼠标进行了一个方向的移动。那么可以看到，就是它只在这个局部上进行了一个相应的更改，而且每一次它都能够很好的遵循这个我们给定的物体框去生成这个位置。那就证明说，MagicDrive 对于这个物体位置的控制是能力是十分的强的。然后接下来呢，我会展示一下我们 MagicDrive 在视频生成上的能力。首先是在视频生成的多样性方面，我们和 GT 进行了一个对比。这里展示的第一行是 Ground Truth 的视频，第二行是我们根据相同的标注生成出来的视频。这里展示的是七帧的一个视频结果，就是虽然比较短，但是可以看到，我们生成的视频和原始的数据集的视频差异还是比较大的，就是说明我们并没有去 overfit 原始的数据，而是可以真的生成更多的驾驶场景。包括在视频中，我们一样可以采用之前就是在单帧时获得的这种控制方式。比如说，我们控制雨天的生成，它就可以去构造这种雨天的视频场景，而且依旧保持帧与帧之间的连贯以及跨视角的连贯。这个车的这个从一个视角移到另一个视角，这种情况我们也是能够很好的处理的。然后我们也将 MagicDrive 呢去进行了长视频的拓展。这个受限于硬件条件呢，我们目前只能做这种16帧的训练。这个可以看到，就是当随着帧率以及帧的长度提高呢，就是视频的连贯性是有很大的提升的，而且 MagicDrive 依旧能够很好的胜任这种场景的生成。所以说，MagicDrive 在视频方面这个能力是非常的 promising 的，就是如果能有更长的视频的数据进行训练，它应该可以生成更长的连贯视频，而且保持场景的一致。最后呢，我将总结一下我们这个工作。如果有就是大家还有什么没有详尽的地方，可以参考我们的原文以及项目的网站，都有更细节的一些信息。首先我先总结一下我们这个工作的优势与不足。优势一共分为3点。第一点是我 MagicDrive 可以有效的控制物体的 3D 位姿以及路面结构，这个是由于主要是由于 MagicDrive 可以单独编码 3D 框来实现更精确的控制。然后对于路面的结构呢，我们使用了 BEV 视图，它是可以直接作为控制条件的，并不需要做视角转换，因为视角转换还可能带来额外的这个信息损失。第二个优势就是 MagicDrive 可以实现多种的一致性约束。在这个 3D 自动驾驶的场景中呢，我们使用交叉注意力可以实现跨视角的一致性。然后这个交叉注意力的思想是十分具有可拓展性的，它可以直接迁移到前后帧的约束，然后来保证一个时序一致性的视频生成。最后一个优势就是我们这篇文章证明了生成模型的合成数据可以提升下游任务，这个在使用 CVT 的 BEV 分割上，以及使用 BEV Fusion 的 3D 物体检测上，都得到了很好的印证。关于我们 MagicDrive 方法的缺陷与不足呢，主要有以下3点。第一点就是相机参数的泛化有限，
就是我们目前只能生成数据集给定的这六个视角。关于像这六，除了六个视角以外的其他的相机视角，我们目前泛化性是比较差的。关于第二点呢，就是夜晚的生成的真实度是不如白天的，这个是我们从数结果中观察到的现象。一方面可能是由于数据的原因，一方面我们也观察到一些其他的工作尝试去解决这个，就是低照度下图片生成，就是在 diffusion 中生成这种比较暗的场景的这种工作。最后就是我们其实无法实现任意的文本控制，虽然我们在text encoder 中引入了一些属性标签、属性数据集中的属性，然后来控制这种白天、夜晚或者是阴天、晴天的这种场景，但是关于数据集中没有出现的，比如说雪天，我们在文章中有展示，就是即使我们提供了那个 prompt，它依然无法产生对应的这个场景。当然，关于这三点呢，其实，一个比较直接的方法就是我们可以用更丰富的真实，或者是说我们采用一些模拟器合成的这种虚拟数据，然后进行 domain adaptation，然后把 magic gel 去对这三个问题进行拓展，可能是一种可行的解决方案。然后关于未来的一些工作呢，就是第一方面是我们可以考虑更长的一个可控的视频生成，因为目前 Magic Gel 最长只能做到16帧的视频生成，这对于很多自动驾驶的模拟来说可能还并不足够。如果能生成更长的视频，那应用空间肯定会更大。第二就是我们可以考虑更多样的生成，首先就是刚才提到的关于 Unseen View 或者叫 Novel View 这种生成。第二个就是，可以考虑模拟更多的传感器，现在只是考虑模拟了相机的输入，如果能加上 LiDAR 或者是更多模态的这种输入，其实是对于自动驾驶的这种模拟是更有帮助的。然后第三点就是一些前置的生成任务，比如说，关于我们的这个控制条件，就是 object 的位置或者是路面的 BV map，如果能够自动合成的话，那其实对于丰富数据的多样性来说是更有帮助的。那最后就是，可以考虑支持自然语言的描述，就比如说我们对于背景风格的描述，比如说我们给它城市、乡村或者是山里的这种场景，它是否能够生成，以及更多天气，比如说雪天、雾天，它是否能够生成？这种是一个比可能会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拓展。然后最后呢，就是，对于整体的这种基于合成数据对这个感知模型的帮助，这个大问题来说，更好的下游任务支持是十分重要的。当然这一点呢，可以考虑就是根据检测器的特点进行生成，就比如说检测器哪里有问题，然后我去针对性的合成数据去补足它的缺点。关于这个呢，我们其实已经有一个工作，就是做了一个 detector aware 的 generation，就是会根据当前检测器的性能表现去有针对性的生成，然后很快就应该会挂在 archive 上，这个到时候大家可以关注一下。然后第二个就是，可以考虑去增强测试的数据，比如说我们去 general 的去挖掘场景级别或者物体级别的难例，然后进行生成。这些例子呢，就是可以被用来测试现有的模型，然后来发现现有的模型的不足，然后可能有针对性的再去收集新的数据，去再去解决这些问题。好，那今天我的分享就是这些，谢谢大家的关注。然后也非常感谢将门给我们提供这个平台，然后让我来给大家分享我的工作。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想要提问，或者是有什么想法想要交流的话，欢迎大家在这个下方的交流区留言。后面我会有针对性的解答大家的疑惑。好，谢谢大家。